狄更斯《双城记》第二卷《金色丝线》第十七章《难忘之夜》。在一个永世难忘的傍晚，大夫和他女儿一起坐在那棵法国梧桐树下，太阳落山照到守候这个幽静街角，那彩霞从来也没有那样光辉。月亮升起，看到他们仍然坐在那棵树下，透过树叶照在他们的脸上，将清辉洒遍伟大的伦敦，从来也没有像那天夜晚那样柔和。露茜明天就要结婚了，他把这最后一个夜晚留给父亲，所以只有他们俩坐在那棵法国梧桐树下。你高兴吗，亲爱的父亲？十分高兴，孩子。他们在那儿待了很长时间，可是并没说什么。天还亮的能够做活儿念书的时候，他既没有自己做平常做的活儿，也没有念书给他听。过去有很多很多次，他都在这棵树下他的身旁做这两桩事，可是这次和哪一次都不大相同。而且什么事也不能让他再像那样。我今天晚上也很高兴，亲爱的父亲。我为上天赐福的爱，我对夏尔的爱，夏尔对我的爱，深深感到幸福。可是，假使我的生命不是一直奉献给你，或者假使我结婚后的安排，比如说要把咱们分开，即使是几条街那么远的距离，我都会比我所能对你说出来的还要觉得难过、内疚。即使是现在这样，即使是当时这样，他也难以控制自己的嗓音了。在凄清的月光下，他搂着他的脖子，把脸埋在他的怀里。那永远凄清的月光，就像出生和降落的太阳的光，就像所谓人生之光。最最亲爱的，你能不能在这最后的时刻告诉我，你感到确实确实很有把握，我的新的感情和新的义务不会把我们隔开。这一点我心里很清楚，可是你是不是也清楚呢？在你自己的心里，你是不是觉得十分肯定？他父亲用一种一向难得的高高兴兴、充满坚定信心的态度回答：十分肯定，我的宝贝。还不止这个呢，他温柔地吻了他，又加上一句：因为你的婚事，我的前景更加光明的多了。露茜，比起你可能一直不结婚来，不对，是比起你还没结婚的时候来，更加光明的多。要是我能盼望到这样就好了，父亲。相信吧，亲爱的。确实是这样的。他应该是这样的。你想想，这是多么自然而然，多么不言而喻，亲爱的。你孝顺又年轻，还不能充分体会我所感到的焦虑。我总觉得不应该让你的年华虚度。他的手朝他父亲的嘴唇挪过去，可是他父亲把他的手握到自己手里，又把那个词重复了一遍：虚度，孩子，不应该虚度，不应该为了我的缘故逃避万物的自然规律。由于你丝毫不考虑自己，所以不能完全了解我在这件事情上心事多么重。不过，你只要反躬自问一下，你的幸福如果不圆满，我的幸福又怎么能十全十美呢？如果我从来就没见到夏尔，父亲，我就会一直十分幸福地和你在一起了。他父亲笑了，因为他无意间承认了。他在见到夏尔以后，如果没有他就不会幸福了。他于是答道：孩子，你确实见到他了，而且那就是夏尔。假如不是夏尔，
就会是别人。不然的话，假如没有别的人，那我就是那个原因，那就是我一生当中那个黑暗岁月，不仅会把阴影投在我的生活上，而且也投到你的身上了。除了那次审判之外，这还是他第一次听他提到他受苦受难的那个时期。这些话进入他耳朵里的时候，使他感到又陌生又新奇。过了很长时间，他都记得这些话。看，这位伯维的大夫举起手来指着月亮说，我曾从监狱的窗口看着他，那时我受不了他照射的亮光。我曾看着他，心里因想到，他正照在我所失去的东西上而痛苦难熬，用头在监狱墙上乱碰。我曾看着他，那时极其麻木昏沉，所以我什么也不想，只想在满月的时候，我能在他上面画多少道横线，还能画多少竖线和那些横线交叉。他看着月亮的时候，带着他那种性格内向和沉思默想的样子，随后又加上一句，我记得那横线和竖线都是20道，而且那第20道线要挤进去都是很困难的。他以一种奇异的紧张神情听着他父亲追溯往昔，这种神情随着他父亲继续详述而更加深切，但是他提及就是所显现出来的态度，却没有什么会令他惊恐战栗的。他看来不过是在以现在的欢快和满足，与那已成过去的可怕苦难对比。我看着他，成千上万次地想着，那个还没出世就让人强行把我和他拆散了的孩子，不知他是不是活着，不知他是活着出生了，还是因为他可怜的妈妈担惊受怕而使他夭折了，不知他是不是一个儿子，有朝一日能给他爸爸报仇。我在狱里有一个时期报仇心切，简直按捺不住，不知他是不是这样一个儿子，永远不知道他父亲的身世，甚至可能终生都在思量他父亲是否有可能是出于自愿而自行隐遁的，不知他是不是一个女儿，终究会长成一个成年女子。他和他挨得更近了，吻他的脸和手。我一直自己想象着，我那个女儿完全把我忘了，或者不如说完全不知道我这个人，根本就没有意识到有我这个人。我一年又一年地计算着她的年龄，我想象着她嫁给了一个对我的遭遇一无所知的人，我已经从活人心目中完全消亡，而在下一代人当中，我的位置是个空白。父亲，虽然你这么想的那个女儿根本不存在，可是听你这么一说，就打动了我的心，仿佛我就是那个孩子。你，露茜，正是由于你给我带来的安慰和复活，才使这些回忆油然而生，并且在这最后一个夜晚在我们和月亮之间一一浮现。刚才我说什么了？他一点儿也不知道你的事，他一点儿也没关心你的事。是啊，可是在另外一些月光照人的夜晚，忧伤和寂静却以另外的方式触动我，以一种有些类似静谧的哀愁的东西影响我，就像任何一种由痛苦而生的强烈情感所能够起到的作用那样。我想象着他走进我的牢房，把我领到塔楼外面，使我获得了自由。我常常在月光下看见他的幻影，就像我现在看见你这样，只是我从来也没有把他抱在怀里，
他站在装了铁栏杆的小窗和门之间。可是，你懂得吗？那并不是我正在说的这个孩子。那个人影不是。那是幻影。是幻觉。不是。那是另外一种东西。他站在我迷乱模糊的眼前，可是一动不动。我脑子里追索的影子。是另一个，而且是更真实的一个孩子。至于他的外表，我所知道的不过是他像他的妈妈。那另外一个也有那种相似之处。像你所有的那样，但不是一回事。你能听懂我的意思吗，露茜？我想不大容易吧。恐怕得当过单身监禁的囚犯，才能理解这些难以说清的区别。他力图这样剖白他过去的心理状态。他的神态那样集中，那样镇定，可是也没能不让他感到毛骨悚然。在这种比较宁静的状态下，我想象他乘着月光到我这儿来，并把我带出去，让我看到他婚后所生活的那个家里，处处都有他对他失去的父亲满怀深情的纪念。我的画像在他的屋子里，而他也每天为我祈祷。他的生活朝气蓬勃，兴高采烈，富有意义。而我那不幸的身世却浸透了所有这一切。我就是那个孩子，父亲。我还没有他的一半好。可是就我对你的爱来说，那就是我。他还给我看他那些孩子。博维的大夫说。他们早就听说过我，他早就教他们要怜惜我。他们走过那个国家的监狱时，就远远离开他那壁垒森然的墙，仰望他那些铁栏杆，并悄悄耳语。他永远也救不了我。我想象中他在让我看完这些之后，总是带我回监狱去。不过，那时候我就流着感到宽慰的眼泪祈祷，并双膝下跪，为他祈祷。我希望我就是那个孩子，父亲。亲爱的，亲爱的，明天你会那么热烈地为我祈祷吗？露茜，我回忆这些往日的苦恼，原因就是今天晚上我爱你比言语所能传达的更甚，而且感激上帝给了我极大的幸福。我哪怕是胡思乱想到了极点，也从来没有想到过近来我有了你以后所知道的这种幸福。这种就在眼前等待我们去享受的幸福。他拥抱了他，庄严地将他交托给上苍，并且虔敬地感谢上苍把他赐给他。过了一会儿，他们就走进屋子里去了。除了劳瑞先生，没有邀请别人来参加婚礼。除了憔悴的普若斯小姐以外，连个伴娘也没有。他们并没有因为这场婚事而改变住的地方，他们把住处扩充了一点，把上面一层属于以前虚转，其实并未看见的房客的那几间屋子租了过来。除此之外，他们便再无奢求。晚间便饭的时候，马奈特大夫非常高兴，桌前只有三个人，而普若斯小姐就是那第三个人。大夫因为夏尔不在而抱憾，而且还颇有点反对他们为了向他表示情爱而把夏尔打发开的这种小小计谋，于是衷心地为他祝了酒。就这样，他向露茜道晚安的时候到了，然后他们分了手。可是清晨三点钟，在一片寂静之中，露茜又走下楼来，偷偷走进他的屋子。预先并非没有怀着种种无名的恐惧，不过一切如常，万籁俱寂。他躺在那儿睡着了，雪白的头发很好看的枕在使人心平气顺的枕头上。
双手安安稳稳地平放在被子上。他把无用的蜡烛放在远远的暗处，蹑手蹑脚走到他的床边，把自己的嘴唇放在他的嘴唇上，然后躬身站在他前边，凝视着他。囚禁中的辛酸之泪摧残损毁了他那俊秀的容貌，可是他以坚强的意志将这些痕迹掩盖起来，即使是在睡梦中，他也能将它们深藏匿敛。在那一夜，整个辽阔的睡乡也看不到一个比他的脸更加引人注目的面貌。他在和一个看不见的进攻者进行着一场不声不响、不屈不挠、不松不懈的斗争。他小心翼翼把手放在他那亲爱的胸口上，做了这样的祈祷。他要按他的爱所要求的那样，不负他所遭受的苦难所应得的报偿，对他永远赤胆忠心。然后他缩回手来，又吻了一下他的嘴唇，这才走开。就这样，太阳升起了，法国梧桐婆娑的树影在他脸上移动着，正如他的嘴唇在为他祈祷而吸动时一样轻柔。